然后我们可以依次为大家展示一下对着镜头，然后现在是第一种是常态状态下的立马，是这个老师，第二个是有力的立马，也是自己亏吗？眼神一过来就完全不一样，怎么这么开心？哈哈哈哈，第三个是搞坏的，欢迎也是这个可以吗？他做过下一个简单一点，可爱的，可爱，可爱，这样就可爱了，可爱了，哦，最后一个酷酷的是吗？酷，可以，行，大家平常时比较接近哪一种？可爱的，他的反应会慢半拍，真的，呆萌。Yeah, 非常，然后还很容易被吓一跳。对，就是你突然出现在这，你怎么在这？太没有必要在后面会。我是李元，没有啦。他有吗？有吗？演讲的时候有。好，演讲，我们那天晚上六点钟，大家好 ，Good morning。Good morning。啊，我们这个的。Good morning。啊，不对不对，我们这个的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想要模仿一下吗？你觉得他们说的是对的吗？你平时是这样吗？你是吗？是，好骗啊！谢谢朋友，谢谢。